程少商能越过一众贵女嫁给凌不疑，不被嘲讽几句那是不可能的。世家贵族都当他们是人上人，程少商就是君虎之女。文帝公开维护她，是因为凌不疑。不敢针对凌不疑的人都看向程少商，以至于袅袅受了好多委屈。现实永远比不上幻想。凌不疑好心办坏事的情况很多，少商对他不是没有情义，觉得那样求自己的男子应该知道他想要的是什么，没考虑到现实和梦想不符。醉酒一次让凌不疑开始思虑，他对待人的方式是不是错了？没想到想开的是少商，摸索开启甜甜的恋爱。缺爱的人渴望爱，对于少商和凌不疑心眼加起来无穷尽，说清楚总比藏着掖着好。从今往后我定会使劲对你好，好到你烦为止。少商，我们早些成亲可好？真想与你快些成亲，这日子过得怎么这么慢啊？你嫁给我，无人敢拦你。程少商也爱上凌不疑了，还深情表白了呢。凌不疑知道后，一个急了上天，就想快点跟少商成亲。其实程少商对凌不疑的感情还处于模糊状态，尽管是觉得凌不疑真心相待，不再要求什么过多，可是在这段时间的相处中，他竟莫名产生了奇怪的感觉，与以往不同，远胜于对楼瑶的念头。万七七意识到是程少商对凌不疑动了心，便建议他仔细回想之前和凌不疑在一起，是否会觉得非常快乐。凌不疑希望程少商不必刻意改变，因为他所喜欢的程少商正是如此肆意可爱的一面。随后凌不疑带着程少商去杏花别院，将他介绍给母亲认识。程少商正视自己对凌不疑的感情，承诺这辈子永远会爱护凌不疑，直至两人白发苍苍。他们俩有自己的相处模式，从来不管世人的眼光，连近亲宴都想直接成婚。凌不疑太想抓住程少商这束光，没想到反对这对小夫妻的人藏了大招在后面。通过这些日子的相处，程少商已不在乎外人对自己乃至对凌不疑的看法，因为他知道凌不疑并非冷血无情之人，这一腔热血也是万金难换。凌不疑深受感动，真希望快些与程少商成亲，于是决定明日设宴定亲。程少商欣然同意，二人在杏花树下动情拥吻。等到了定亲之日，程少商邀请楼瑶等人参加，怎知凌不疑迟迟未出现，反倒是汝阳王妃气势汹汹地闯了进来。幸好凌不疑及时派人给程少商传话，表示今日无论任何人出现都不用管，一切由他来处理。果然凌不疑再次出现，平息了场面，在大家的注视下与程少商定了亲。定亲宴被毁，那才是最丢脸的事情，尤其是汝阳王妃为君主做主，一心想要搅局少商的定亲宴，连凌不疑迟到的事情都拿来说事儿，比程家人都还有娘家人的气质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全场老大。凌不疑找文帝来当证婚人，汝阳王妃直接社死现场，哪曾想见到礼官后后腿发软。凌不疑补刀，老夫人请上座。文帝和岳飞都亲临现场，汝阳王妃再没脑子也不敢逾越，嘴炮一时爽，后果自负。汝阳王跟在后面更是汗颜。凌不疑是最宠爱的11郎，找文帝来当证婚人再合适不过，况且还是皇帝牵红线。汝阳王妃直接社死现场，带着郡主都想一走了之了。少商这次是实实在在的被护住，奈何凌不疑睚眦必报，敢欺负他媳妇的人都不会放过。汝阳王妃不仅笑脸相迎，还要送上更大的大礼，能不能让文帝消气才是第一位。少商这次是实实在在的被护住，凌不疑说到做到，从未失约。早知他被很多人说三道四，带着后台来就是仗势欺人，我的人谁都不能欺负。霸气护妻的凌不疑太帅了。